哥哥是不是有点不识趟？你看在那边，好，右手停，都对吗？都对吗？加油，佳慧！谁错了？阿木错了。没有，我有。阿木错了，对不对？阿木来，过来当裁判，来，阿木。再给一次，再给一次机会吗？加油了，阿木！看来阿木龙挺需要这次机会的。Ready, go！ 一二一，一二一，直接发力。一二一，右手左脚停。一二一，一二一。手左脚太难了，他也错了，他也错了啊！戴伟跟那个钟这个也错了，对吧？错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你们在旁边等一下，好不好？Wait a moment， 来，你看这走的鞋带都散了。好，把鞋带稍微系一下，别自己在台上摔倒了哈。来，起步，走，一二一。一二一，双手停。一二一，一二一，一二一，右脚停。嘉伟，好的，谢谢。David 很开心。David， 你再做一个刚才的表情，让镜头看带到一下，你很开心的表情。Thank you， 谢谢，谢谢 ，Thank you， 谢谢，谢谢。好，阿木龙补一下妆吧，我们来帮你帮下一个。好玩吗？全场对自己就是，尤其是我们那个中学的同学们，你们自己平时也可以玩一下这个游戏，练一下反应，好不好？啊，祝你们学业进步啊！